的确，清明节扫墓祭祖，民众习惯焚烧大量的纸钱，这对环境造成污染。其实呢，林口区公所也呼吁民众，请配合政府推广纸钱集中燃烧的政策。另外，民众在扫墓追思先人的时候，也能够捐赠爱心发票，为自己跟后代子孙行善积福报。一年一度清明节即将来临，林口区公所为服务民众方便追思先人，于3月25、26号及4月1号到4号上午7点到下午3点，在第一公墓入口处设置清明扫墓服务站，免费提供扫墓用品等便民服务。现场也设置流动厕所、清洁用水源、水袋及水桶供民众使用。林口区公所为了配合我们清明节的一个扫墓的行程呢，我们特别在3月25号、26号以及4月1号到4月4号，在我们第一公墓入口设置有扫墓服务站，也有提供镰刀、手套以及简易的医疗用品。那如果有需要的民众，可以就近前往我们服务站来做一个索取。公所表示，为响应环保，配合新北市政府纸钱集中烧政策，只要民众于清明节服务期间利用扫墓服务站提供之纸钱集中袋，将交由清洁队统一焚烧，就赠送5公升垃圾袋1包。服务站现场还有捐发票送爱心活动，只要捐赠106年3月、4月发票10张，公所将会赠送5公升垃圾袋1包。配合集中烧的市民朋友哈，一份那个5公升的垃圾袋哈。那此外，针对我们106年3月、4月，我们也响应了集中发票哈，做爱心的活动。那我们提供哈10张以上106年3月、4月的发票的话，我们也会致赠哈我们市民朋友一袋的5公升的环保垃圾袋。公所也提醒民众，为尊重先人居所，请保持墓区环境干净，将垃圾带出来服务站集中处理。离开墓区时，也请确认香烛及火苗已经熄灭，避免余烬引发火灾。记者在林口采访报道。